方法。那第一个当然就是什么，给它公式。那公式部分就等于什么？一定是开头是 09， 所以先给一个 09， 然后 end 什么呢 ？end 这一个电信业者，然后再 end 什么呢 ？end 一个减的符号哦，所以一个减的符号，然后再 end 09对啊。那当然如果你不确定的话没关系，你可以分段的打勾一下看看，是我们要的。啊，再继续往后了，因为你有些同学可能功力还不太够了，可能做到后面一定错了，所以你可以怎样，先试试看，打勾一下看看，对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继续往后，哦，因为我发现很多同学真的很专注了，没错，可是最后面的话错在哪里都不知道，哦，好，尤其是这个 end 符号，那我们后面是这个区，门号的区码，区码的部分哦，那个逻辑应该知道，要重复。几个零，那怎么样让它重复几个零？啊，你不能说你直接 end 它，打勾，它是84，可是84要重复几个零呢？重复一个零，那怎么知道是一个？用什么来呢？用3来减就好了，3减掉那个里面有几个字，如果有两个字，3减2就重复一次。好，不过这个其实好像要转一个弯，可是要怎么做哈？来试一下，就是重复先做重复几个零，再做区码的东西。那怎么样重复几个零哈？你可以，当然可以从这边插入函数，或者直接在这边打了，因为 REPT 没几个字 ，REPT， 刮胡，重复什么呢？重复零，你就直接有没有打一个双，记得双引号一定要有，因为它是一个文字，重复零，那重复几个呢？3减掉什么呢 ？len 刮胡，那以什么为基准？就是 G4， 就是看 G4 有几个字。如果说它有3个字，3减3就0，就不用重复。3减2那就重复一个，3减1就重复两个，以此类推，最后记得后刮胡。那这个当然哈。如果你一次没有办法做对的话，你干脆分开来，你先做这个，然后把它怎样先剪下来，再来做其他的。好，打勾一下，看一下哦。做完之后呢，看一下，有没有0911？0，你想说老师那后面东西怎么办？没关系嘛，再怎么 end G4打勾，做完了，有没有？所以要分开哦。前面那个是做什么？重复几个零。后面是补上它的区码，所以特别注意这一段哈，是做那个补几个零，这一段呢是它的原来的东西嘛哈。那末码怎么做？其实你会发现，区码跟末码好像一样，差在哪里呢 ？G 变 H 就好了嘛。所以哈，比较聪明的做法是这样，从哪里呢？从 F4 的后面这边 end 符号。把它选起来 ，Ctrl C， 再到后面 ，Ctrl V， 把什么呢 ？G 改成 H，G 改成 H， 做完了，打勾一下看看，结果对不对呢？没错，再来怎么样呢？在这边空点点两下，全部做完了，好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可能要试一下才知道。其实说真的，不是那么困难的，只是说我怕说你们最难的是这一段，重复几个零的地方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里的话呢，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好了。这个地方就是用 end 加 REP 加 len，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啊，最后完成的画面呢，在讲义跟云端白板上面都有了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。我想各位就是稍微参考一下那个